认识一个人，只需一个照面；错过一个人，却是因为擦肩。每一次相遇都是天意，每一次离别都是人意。不管你是谁，会遇见什么人，都是冥冥之中的定数。有些人遇见是因为情缘，有些人碰面是因为再见。情缘是注定的缘分，再见是挥洒的泪水。人生是一场修行，修了心才会安定，修了情才会幸福。在茫茫人海里，谁是你欠下的债？在大千世界中，谁是你今生要找的伴？而那些在你身边来了又走的人，是因为还清了债；那些遇见你之后不离不弃的人，是因为情缘还在。要有多深的缘分，才能在今生见一面？要有多大的福分，才能在一起过每一天？同样的一个人，对你和对别人的态度不同。对你好，是因为你最重要；对别人冷，是因为无关紧要。相信世间有一种叫缘分的东西，冥冥之中牵引着我们相遇。相信每一次相遇都是天意，没有无缘无故的遇见，那是上辈子的延续，那是这辈子的福气。珍惜每一次遇见，今生能相逢已是万幸，何必苦苦强留，何必心生怨恨。有缘自会一路并肩，无缘只能变成过客。缘来就珍惜，缘去就祝愿，这一切都是天意。只要来过就无憾，只要见过就足矣。